欢迎你们又再来到我们节目里面来。先告诉我们，你们抽到的主题是摄影。摄影，对。我如果写一首歌写到摄影这个主题，好像比较难找到一个什么漂亮的角度哦。那你们是怎么样发挥这个摄影这个主题的？其实摄影就是跟照相有关嘛，嗯，然后照相就是相片，嗯，所以我决定从这个地方开始写，就是相片，然后回忆这些。所以由你来发言，这个显而易见，这个创作是由你主导的吗？歌词，歌词，对。那音乐的部分呢？曲是子安写的，子安写的。那曲名叫做《褪色的脸》，褪色的脸，对。分别给分，总分再加以平均之后，李先生获得的分数是。